戀愛若現象旅行，風景看着自交心，霎眼看你走遍世間已可能，連環宇宙有世外桃源想要覓尋，一見鍾情的某人，等於對待你殘忍，四兩無證接受不可行，沒腳抱在眼前等。如果很多戀人，一個花的森林，你決定哪邊合襯？如何投入你情感？害怕等天挑戰這人，千多某君送贈兩當拍的熱吻，你為何沒有等一早已被困？花當眼亂難平分，回頭只怕兜轉開來，沒有再就已黃昏。如果很多戀人，一個花跟森林，你決定哪邊合襯？如何投入你情感？害怕今天挑戰這人，絕多有個後君送贈兩個拍的熱吻，你為何沒有單一早已被困？話你自視到如今，共戀過一起的人，偏要對自親，愛上你到最合有分。